欢迎收看00后不上班，在家做宠物零食。今天我给大家准备了新品鲨鱼骨，买来的鲨鱼骨先泡水，这都是没有乱七八糟添加的。各位铲屎官放心，我也是第一次见到鲨鱼骨，不得不说，现在狗吃的都是我没吃过的。泡好水以后分成段，差不多这样的长度就好了。然后外面缠上准备好的肉条，准备做鸡肉和鸭肉两种，肉都是提前去了油脂，然后切成条的。这样缠绕在鲨鱼骨上就好了。缠完之后就完成了，全部放在烘干架上，放到烘干箱70摄氏度10小时。烘完味道很香，很解很耐啃，能磨牙，比普通的骨头更好吸收，还能减少划伤肠道的风险。快给家里狗狗试试吧！